梁朝伟有一句电影对白，三年又三年，这正是戏剧世界里警察卧底的真实生活，也对于吸毒情节系列的粉丝们同样等了三年又三年，过了差不多半年的时间了，哎，我们终于等到这位人物回归大队。我就想第一句问你，还是做卧底吗？我是哥，哎，你好，你好，欢迎欢迎欢迎我们的《吸毒情姐三》的男主角鲍西哥林凤，是啊，很开心啊，这次可以参与《吸毒情姐》的这个系列，嗯，再一次演绎鲍西这个角色，那还能跟很多之前合作过的台前幕后，再一次拍这个系列。那让这些角色可以继续延续下去。嗯，那是不是你还是演那个卧底，还是有一些变化呢？其实，《使徒行者》整个系列主要都是围绕着就是警察还有卧底之间的一些斗争的一些故事。那当然，我演的也是之前的角色。那这一次还是有做卧底的身份，但多了一个身份，就是做 handler。handler 就是，去管理。卧底的，对，等于领导，双重的身份吧，算是。然后我也知道呢，这个你这个角色呢，也主线呢就围着那个欢喜哥跟那个三哥演的那两个角色，在演的这一期会不会猜出什么火花出来？其实跟三哥还有 Ben 熊他这两位前辈，真的跟他们太熟了，之前演合作了好多部，那所以这次其实。我觉得好玩的地方就是我们再一次演同一个角色，同一个系列，但我们要保持观众对我们之前演过的角色的那个感觉，在那个基础上我们要再建立更深层的层次的一个关系，或者之间产生的一些矛盾，那角色上面让观众可以发掘的更多方方面面，那我觉得这个是好玩的地方，也是挑战的地方。那你们拍之前呢，会不会不停地磨一下是怎么去演啊？其实大家研究一下呢。其实大家在剧本上面，大家都会有一些跟导演的，我们都会在现场有很多东西，我们会做一些调整，就希望把每一场戏人物之间的关系可以把它更加的细腻一点。但我们基本上大家讨论完之后已经太熟了，大家都知道会怎么演，演绎上面大家不担心的，因为大家火花有时候就是有个方向对了，那到时候直接拍的时候大家直接就会有火花产生，刀光剑影就很快就磨合出来了。对对对，会很多会默契。这一期呢这个《吸毒行者三》呢也加入马果明，对对对对，啊马明，马明对你来说也很熟啊，对，很熟啊。但是他这一期呢，就我记忆中他没演过那个比较尖的反派，对对对。其实我觉得现在以一个观众，因为你看了很多不同的戏剧的种类，并没有一个说是就是绝对的反派，对，每一个角色他都有自己的立场，应该这么说。对，那他有自己的原因，有自己的动机，那当然总是一个剧有要达到个平衡，肯定有一些比较相对比较反面的一些角色，比较可能不择手段。那马国明他在这部剧里面，他是担当一个算是大 boss 的一个角色。那当然还有其他还有后面还有很多线还没有透露出来，不到最后也不知道到底谁是人谁是鬼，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精彩之处。哇，我感觉马明演的这个是很深层次的一个反派。是，因为我对上跟他合作哇，有10年了，哇，对，很久是好朋友，很久没见了，因为我们算是一起成长的同事兄弟。那这一期他碰上你了，会不会第一句就说什么恭喜你？有恭喜你。其实。大家就是主要，其实我们演员之间说真的私下的一些话语
就是关于私人的东西我们就点到为止，不会说太多，我们反而我们都沉浸在自己的我们的戏剧世界里，我们通常说的比较多就是今天这场戏挺好玩，我们有什么东西可以让它多一点色彩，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演员就还是集中在工作上面的，就没办法，我们都太爱戏剧，对，就大家都戏精，就很喜欢大家有一些切磋，你知道吗？一起拼啊，对，这个感觉，那个对，就演员最大的满足就是当你遇到一个好的剧本，尤其一场好的戏，因为电视剧嘛，那个篇幅比较长一点，对，那有时候有哪些比较重点的一些场次的话，我们看到今天有这场很兴奋，那我们又遇到好多对手，大家在一起，哎，可能这一稍作一些修改调整的话出来，就我们自己看吧，找到那个感觉，也有时候我们演员就怎么去演绎这个对白，怎么去讲，或者当时那个情绪怎么会这样子，我们并没有预知的，我们只是知道整个流程，到那个时候进入角色自然而然就会，你也没有想到自己出来的火花是这样子，但到我们真的一起一拍一摩擦出来就会有惊喜。但是呢我感觉呢那个鲍西哥的角色里面的另外一半啊，就是癫姐对，谢希曼，这我以我所知的，他是在戏里面就交代他死了，是不是真的吗？我有点有时候呢，我跟你说，有时候看片花或者是导演的剪接或者监制的剪接，其实不要全相信，对，因为有时候想引导观众，对，但是如果我看过《使徒行者》系列的，都知道。里面还暗藏很多的铺垫，对，所以不到最后你还不知道到底每个角色他的最终的命运是怎样，那所以在这一次其实首先我很开心，为什么呢？因为使徒二我没有参演，因为使徒二是说使徒一的前传，那时候还没有鲍西这个人物出现，那这一次就把使徒一跟使徒二的演员都集在一起，里面的那个关系是错综复杂，而且非常非常的我觉得很丰富，每个角色的个性可以让观众更加去细品，反正就每一集都高桥迭起，不能错过每一集，对，每一集都会有很多铺垫，非常期待啊！最关键就是，香港的观众朋友知道你在国内非常忙，希望其实这部戏可以再去看见林峰。我也想回去见见兄弟姐妹们。对，因为，老是我们在群组里面看他们整天聚餐，也不是整天呐，就小众聚餐。对，那就就。有时候看他们吃好的，我也很想念，就你不要说了，我也一样。我也很希望可以，对，我已经好久快点回香港，真的好久，我从过农历年的时候就放了几天假，就回香港两天，之后就一直在那边，一直在这边了，跟我一样，反正怎么样也好。期待我们都可以有机会快一点回香港。没有，我觉得其实演员嘛，其实在哪里都一样，在哪里都一样。我就最重要的就是能见到家人，对，还有之余还能继续有一些好的工作机会，一些好的作品给大家看到。《使徒行者》因为这个系列也去到电视剧也去到第三部。我觉得一个好的系列吧，一定要有好的延续。感谢剧组的邀请。那其实我一开始还没看到剧本之前，我也会说，因为一个系列有一个好的延续，这个不容易啊，这个非常难的一件事。你现在几岁？会不会延续《使徒行者》系了？其实先看了三吧，我觉得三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总结。对，也交代了很多事情，来龙去脉，也让大家看到其实更多角色的深层次的性格，
我觉得很蛮刺激的，非常期待《戏如行之三》的播出。我也很期待，我也希望这一次可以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惊喜吧。好，这一次也感谢林峰抽空来跟我聊天，然后把你的感受呢，就跟大家说一下。好，谢谢。好，一起期待吧。好，也期待你快点回香港，好不好？好来，一起，嘿。